刷到机的清洁，首先我们拿到布沾点水或者再沾酒精来进行清洁，里面的料斗已经擦拭干净，每个料斗都可以擦拭干净。好，这是料斗擦拭了，紧紧的剪断。成品输送机的保养，清洁保养一定要进行擦拭，外观进行擦拭，OK， 设备外观进行清洁保养。来进行一分钟外观部分，还有设备内部，这个是非常烫的，一定要注意。这些一些灰尘的一个清洁，这是正面的，还有我们侧面的也要进行一个保养，包括这些设备的一个表面都要进行擦拭。灰尘进行擦拭，机箱这些进行擦拭，这些灰尘进行擦拭。